接下来的这位比起船长的风格实在是大相径庭。这一次原创作品从来没有去发表过，也没有唱给别人听过，很害怕大家会不会接受我这样子的音乐，这样子的风格。不犹豫。Hello，Hello， 丹妮老师，哎，我们老师好，你好，怎么做？哎，你不是最爱燕姿姐吗？为什么要到这个房子来呢？不想让我自己的缺点在燕姿姐面前暴露。想要柔情万丈，怎么？我觉得还挺好的。觉得怪吗？不会觉得怪，我是很喜欢这种大众。对，其实很难顺应，先做自己为主吧，先服务自己，先满足自己，我觉得挺好的一首歌。这一次的原创作品，毛毛老师算是我的第一个听众，然后还给了我这样的肯定，特别的感动，也更加坚定了自己内心的想法。行吧，我们来一遍好吧，来吧，乐队。卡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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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消耗殆尽。怎么了？燕子老师来看你彩排。泽龙，你自己去找一下燕子姐呗，问问有什么问题没有。她特意来看你这首歌。在哪？在那儿电视机前。燕子老师，很好啊，你好，真的很好，你的唱歌真的很好，谢谢。你要继续加油啊！其实有一些部分啊，你都要是那个声音破掉，我都觉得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不是一个传统的歌，不要害怕。我看出来你真的很独一无二，你要相信自己。嗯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每次都这样子，哎，太丢人了。什么面纸？拿个面纸。对不起。啊，谢谢老师。我就一直看着他，我就看着他，我就已经很，哎呀，我真的，我下次再也不能。我一说到他，我就有点慌乱，然后我就忍不住，我就想哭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对不起。我好幸福啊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哥哥。燕子老师这个肯定，那我肯定是如虎添翼。这首歌就是在讲自己和世界的对抗，自己内心的矛盾和挣扎。李泽龙，李泽龙，哇哇哇哇！最后这位实力强劲的原创选手却是一颗从未登台的白菜。这个 ending 好奇怪，就是因为一停我就有点尴尬。没关系，你自己不管音乐，你在那里面再停留至少5秒钟。对，现在是王子慧，他这个问题有点稍微严重点，其他我觉得都还好。我这两天就连彩的时候都唱不好。你不要有心理压力哦。我觉得王子慧他真的是一个毫无舞台经验的一个选手，也不是说天生站在舞台上他就能够 hold 住舞台的一个选手。是你啊，别睁开眼，你就是喜欢睁开眼。5、4、3、2、1，对，好很多，就这样。子慧他自己的音乐的创作，他的表达，我觉得都很好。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克服那个，就是站在那个大舞台的不自信。
很爽，很开心。站上舞台的感觉就好像谈恋爱一样，有一种我被关注，我被爱，我被关心，反正我不一样了的那种感觉。我觉得他们的原创都特别好，尤其是咱们子慧的，就是非常的春天。你跟他们一组串烧有压力？肯定会有压力啊，那么强他们几个。除了他们给的压力，难道就没有其他压力了吗？这是